这两个相连的世界就像一对双胞胎，我们必须牺牲一个，另一个才能存活。舒雅，你有找到什么东西吗？ 一张带有特殊图案的 ID 卡，除此之外没什么特别的了。了解，我正在赶来的路上，有情况随时联系。大楼似乎不太稳定，我得赶快去关闭传送器。 设备就在这里，我想应该还来得及。好久不见啊，舒雅。卡特，怎么会是你？我劝你最好不要插手这件事情。威克当年在我这儿也是像你一样这么的固执。这一切是怎么回事？啊！ 这里难道就是暗藏在北极边缘的空中大陆吗？远处那道光束。 实验室里看到的光束一样，我去看看。附近看起来像是有人曾经在这里生活过。
起来像是在飞往那道光束所在的地方。牵引绳应该可以让我到对面去。是一个洞口，这会通向哪里？